他怎么对谁都笑？明明是少将军您觉得小薄荷是拖油瓶的，不想带他来的，那他也是我的人，只能对我笑。二位，你们的情侣节呢？这七夕只有牛郎织女才能相会。啊？二位看样子是没有在门口回答情侣问题，所以才没有得到入场情侣节。你们是情侣吗？我们就是。啊。小将军，做戏要做全套，这样才像情侣，茶案要紧，切勿因小失大啊！哎，真是郎才女貌啊，好生般配。可不是嘛，看这姑娘的皮肤，那叫一个水灵，也不知道用的是哪家的凝脂。二位停手吧，这位姑娘捏的面人儿也太差了吧！ 别走啊！别走啊！别躲避我少将军，做戏就要做全套。站住啊！小薄荷，他竟然跟这二少爷来了，还亲手了，这成何体统？终于混进来了。 我在你眼里，便是那副模样。二少爷，我那叫反衬法。我要不捏成那样，怎么能衬托出你一双巧手呢？他怎么对谁都笑？明明是少将军您觉得小薄荷是拖油瓶的，不想带他来的，那他也是我的人，只能对我笑。少将军既然如此在意小薄荷，为何不向他说明呢？ 少将军，那个蠢女人，走！哦，小薄荷，念夏。 喂，我不是警告过你，叫你不要掺和进来的吗？
陛下怎么会变成这样？他被锦鲤附体了。锦鲤，公主，二少爷，我一时半会儿解释不了这个，你们可以理解成一种鱼变成妖怪，简称锦鲤呀。 妖怪，念下被锦鲤附体，变成了锦鲤妖，所以才攻击人。我知道这个超出了你们的认知范围，我也缓了好一会儿才能接受呢。那我弟弟还救得回来吗？少将军的意思是？ 这个锦鲤是从红魂珠里面逃出来的，只要收服了它，王子的病自然迎刃而解。你还挺会理解的嘛。为什么会是念夏呢？罗峰，二少爷，老身不该瞒您。 一年前，念夏那丫头因为对二少爷动了心思，夫人瞧她姿色还算不错，怕耽误了二少爷的前程，就送走了念夏。老身以为她会去一个好人家，没想到她竟被送去了风月无边。也是念夏这丫头啊，脾气倔骨头硬，硬是保全了自己一年的清白身。 半个月前，他还是被人，念夏一时想不开，就投湖自尽了。念夏对二少爷的这份心思，导致现在酿成大祸。可怜。 某某，你先退下吧。哎，少将军，我向郡保斋打听过了，正如您所料，半个月前，他们在雁鸣湖搬运物品的时候，红魂珠不慎掉落，这锦鲤遇水则解封，便附在了当时想要投湖自尽的念夏身上。这么说来，现在的红魂珠不是假的，而是里面没有了锦鲤。正是如此。